奇葩的事情天天有，这么热的夏天，客户花了好几千，终于等到安装师傅了，把空调也装好了。万万没想到，插座没有电。米师傅出马，那必定是电钻一响，黄金万两。这绝对是全国独一无二的小区绿化。这小区厉害吧？这个又能当这个绿化植物，又能吃黄花菜、黄花，每天早上开花。一大片黄花菜也凉了，哎，黄花菜也凉了，可能就是从这儿来的。这种的就是观赏性的，这个就不能吃。开的花，你看这个花，一看这个花就感觉像有毒的这种花花点点的，但是挺漂亮哈。来，送给你了。这个小区太大了，走了一大圈，现在终于到客户家了。米师傅今天一行3个人，2个干活的，1个拍视频的，这队伍够不够庞大？这个空间了，对，那个插座插上没用，一直用的呢，突然没电了。不是突然，是一直没用过，完了这天刚来的空调用看用不了。哦，这种情况我认为是一个小问题，先把插座拆了，看看它的线有没有接错或者虚接。当我打开插座的一瞬间，发现好像没有什么问题，线都接得对，然后用电笔去测的话，没有一个线是带电的。就是没电，没电，这是啥原因？我转手就来到了配电箱，我想查一下配电箱这边的线是不是不通，结果一测全部都通。这不按套路出牌呀，一般空调不都是单走的一路线吗？在我查电的过程中，还给客户发现了个其他问题，这一路线虚接，原来它是控制灯的，小问题，给它压紧就是了。那切咋个玩？那么我现在就想不通了，空调的线一般都是单独走一趟线，为什么不通呢？现在我们分开工作，徒弟在这边把巡线仪夹到插座上，配电箱这边我把几路杂的线全部都给它摘了下来。我还是用巡线仪来扫了一下，结果真的不通，没有一路是通的。奇了怪了！此时此刻给我的第一感觉是，从总闸到空调那边中间肯定还有过渡插座，可能这个线是没有接。然后我在这个区域就是移动摸索，把所有的插座试了个遍，结果没有一个插座给我反馈出信号。这个时候我觉得就像一个无头苍蝇，我觉得不能这么搞了，我又回到总闸这儿，把所有的线都压上去了。因为客户也摸不清哪个闸控制哪一边，所以我们2个做配合，要把所有的线插出来。徒弟拿了一个吹风机满屋子去插，我在那边合闸送电。搞清楚之后，我们把区域控制开关都给它做上了标记，这样我们就把狙击范围已经缩小到只剩1/5了。而且这个线路走的是顶，所以我们在顶上来查找信号。卧室查的不太明确，所以我们调转方向，把这个巡线仪直接夹到总闸空调线上，然后从顶上开始搜索信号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研究到，盖房子的时候走工程线管的肯定是走直线，谁会在顶上画圈呢？所以我们沿直线查，直线查的话刚好路过这个卫生间，我们就把卫生间吊顶给它扒了几块。果然我们在这个吊顶里面也收集到了信号。这一路从配电箱摸到了卫生间，过了卫生间又穿到这个阳台，从阳台又穿到里边那个更衣室，在更衣室的这个柜子这个角落里边发现信号特别强。结果就在这里我们发现了问题，这个地方有一个插座被堵过，而且上面是个油烟机的管子。我从窗户爬出去，这个地方它是单独打了一个排烟孔，我把这个烟管的雨罩往外一抽，结果你看问题发现了，在这个地方我就看到线头了。此时此刻真相已经浮出水面，而且师傅打孔的时候打断线还是非常负责的，把所有的线都给套了滑拉管，把线都给窝好了，不会导致短路漏电等等。
而且这个地方还用电镐给刨了，把所有的线呢都给折回去了。估计是线太短，它接不上了。如果能接上，估计也就接好了。这是客户装了一个空调，如果不是装这个空调，估计再过10年都发现不了这个问题。看这里，这就是师傅处理的时候，每一个线都套了黄拉管，还拿胶带给包了，一共6根。现在我们要解决问题，然后用钳子在这边拉线，然后看那边的插座线能不能往出拽一点。这边多余的线往出抽一点，能装插座就行。关键你沿着这个线往上看，这个孔打的也是非常危险呀。然后我们从打孔的位置到配电箱这一块，我试着抽了一根线，先抽了根地线，结果很顺利的这根线抽出来了。这是客户出去买的新线，这是4平方的。现在我们要做的是重新给它再拉一趟线进去。重新拉线的目的就是把线给它放长，长了以后我们就有那么一丝丝的操作空间，能够把那个线头给它并好。我们用线管里边原始的这个蓝线往里边带2根线，拉线的时候为了更加丝滑，让客户给弄的洗洁精。洗衣液啊，那这不呢？烂鞋。抽，抽，抽，抽。拔萝卜，拔萝卜，嘿呦嘿呦拔萝卜，嘿呦嘿呦拔不动。出来了，出来了，错了，出来了。不吃了。啊？我得感谢打孔这个师傅，老铁们经常说你得感谢这个师傅，要不然哪有这活儿啊？客户打着这个16的孔，我在这个16的孔里边要把这个线接上，还是有一定难度的。没办法，遇强则强，他越难，说明我越强。这3根线并好了，绑好了，大概半个多小时。接的时候，我们新拉的线让的特别长，现在我们把线全部都要抽回去，然后就它有限的空间，把这个线头要隐藏好。穿到墙外边这个烟管呢，我们把它重新拉回来，这回把油烟机的管给它接好。行了，干完回家吃饭。那边的烟管我接好了，然后徒弟把这边的线呢已经接到闸上了，然后现在他所有的开关呢都标记上了字儿，书房的、空调的、卧室的、客厅的都标记上了，有一个没写的就是我们要查的这一路，然后客户自己写。现在我们试一下空调，空调终于是能启动了，看似不那么复杂的活儿，但是查起来干起来又是半天。